另外，全台湾今天都是停班停课的。那么连江县呢，它原本因为昨晚是无风无雨，所以延迟到刚刚才宣布，已经同样是停班停课。而中台麦德姆呢，它今天凌晨在花东交界处的长滨登陆，并且已经在凌晨4点多出海了。但是麦德姆还是会持续的为东半部跟台中以北地区带来大量的风雨。气象局说，这个双北市、桃竹苗、台中、南投、云嘉南、高屏还有宜花东，今天都是在超大豪雨的警戒范围之内，而基隆跟彰化则是在大豪雨的范围内。此外，今天上午各地阵风可达到8到11级，是可以将树给连根拔起的强度，所以观众朋友呢，请尽量避免外出。